上午10点钟整点新闻，首先带您关注气象局可能在今天下午就会发布陆上台风警报。我们气象主播宣彤也来到棚内，要跟您请教哪些地区要严加戒备。时间交给宣彤。好，我们先来看到呢，现在在这个卫星云图上面，你可以发现呢，整个洋面上是非常的热闹。除了很多的热带系统、热带扰动，未来还有可能在发展之外呢，其实在整个西北太平洋上面呢，现在是已经有3颗台风了。我们就带大家来一一的看，分别像是在这个丹瑞台风呢，大家不需要特别担心，因为之后呢，它将逐渐的转为温带气旋，它对于台湾是没有影响的。再来这个海葵台风呢，目前也是逐步的靠近我们台湾，但是呢，在这个过程当中，礼拜5之前对于台湾的影响性相对来说也是不高，但是在苏拉台风要注意，因为在今天开始下半天，在整个东南沿海呢，就会因为它的影响，所以整个风势会开始慢慢的增强，浪也会开始变得比较大一些。我们先来看到它目前所在的位置，就在这鹅銮鼻的东南方，大概460公里处，而持续的以每小时13公里往西北的方向来移动。现在看到它的风速每秒是45公尺。那么大家有印象的话，其实在昨天我们一直强调它有可能会变成强台，但是呢，在昨天的这个过程当中啊，其实呢，它不止没有变成强台，而且它的强度有稍稍的减弱。现在呢，还是维持在中台等级，但是依旧不能轻忽。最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在这边的海域呢，其实海温并没有想象中来得高，所以有抑制住它的发展。但是也不排除它在进入到巴士海峡这一带的时候，还是有几率可能会增强它的强度，但是呢，几率稍微会变得比较低一些。而现在也看到了它的7级风暴风半径依旧是维持在150公里左右，而这跟大家过去的印象，包含像是杜苏芮啊，其实确实它的暴风半径也来得比较小一些。之前呢，可能280公里，它现在明显的可能不到它的1倍以下。1/2，但是它的强度呢，在整个南台湾还是要留意，尤其现在已经发布了海上台风警报，像是在巴士海峡这边活动的工作船只呢，都要注意，沿海也会有长浪的出现，而且在今天的下半天，很有可能就会发布陆上的台风警报。而在未来几天，我们也持续带大家来看，在礼拜2到礼拜4是它逐步靠近的一个过程。在礼拜2的时候呢，台风慢慢的靠近，所以在今天的入夜开始，就会注意到在整个花东地区呢，会有一些间歇性的阵风和阵雨，但是还不是特别的大。要留意的是，浪可能会开始逐渐的增强。而到了礼拜3、礼拜4呢，尤其像是在礼拜3的时候，这时候台风就在我们的东南侧，所以包含像是整个东半部地区以及首当其冲的屏东、恒春半岛呢，风势雨势都会开始慢慢的变大，甚至像是在宜兰呢，它的风雨也会比较强一些。但是到了礼拜4，这时候台风已经在我们台湾的西南侧，所以在宜兰的风雨会来得慢慢变少，所以在花莲的南部，还有像是在台东啊、屏东啊，以及南高屏呢，这时候除了在东半部地区它的雨势会持续之外，在南台湾呢，风雨才会开始逐渐的增强，所以都是不能大意的。而刚刚我们也提到，在礼拜3、礼拜4是它影响最剧烈的时刻，所以除了在整个东半部地区以及南部地区的民众要留意之外呢，也注意到在整个西半侧呢，这个背风沉降的关系，虽然风雨相对来说是比较弱一些的，但是呢，要留意的是有可能在桃园到彰化这一段会有局部的高温，不排除可能会有35度以上，所以要提醒民众要多加的留意了。而在风势的部分也持续带你来看到，其实在今天的下半天开始呢，沿海的风浪就会开始逐渐增强，而到了明天的晚上开始，这个台风逐渐的靠近，看到呢这个蓝色、绿色呢，也就是它的阵风有可能会来到5级风，所以这时候它的浪高可能已经来到了3米，而当这个台风越接近它的中心呢，它的浪高也会越高，可能会达到6米，尽量避免前往海边。而最后大家关心有没有可能会产生这藤原效应呢？目前看起来苏拉台风和这海葵台风距离相对来说还是比较远一些的，有超过1500公里远。但是未来不排除可能在礼拜5的时候，两者的距离拉近，就有可能会有这样子的作用出现。以上是这一节的气象说明。好，所以帮大家统整，今天开始长浪出现，但是风跟雨周3、周4比较明显。谢谢宣彤带来的整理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